齐桓公的霸业离不开一个人，管仲。但他们的第一次见面，管仲就射了齐桓公一箭。他们的第二次见面，是齐桓公不计前嫌想重用管仲，但齐桓公有疑虑，管仲也有担心。那么这会带来怎样的君臣碰撞呢？管仲又能提出什么样的治国良方呢？北京师范大学李山教授为您讲述《春秋五霸之管仲项齐》。齐桓公刚刚登上齐国国君之位的时候，管仲还属于齐桓公敌对方面的势力，而且管仲还射过齐桓公一箭。但齐桓公的大臣鲍叔牙认为管仲是治国的良相，坚持向齐桓公推荐管仲。那么当管仲来到齐桓公身边后，这对战场上曾经的对手又会有怎样的君臣碰撞呢？管仲又是怎样辅佐齐桓公，奠定了齐国强盛的基础呢？北京师范大学李山教授为您讲述《春秋五霸之管仲项齐》。我们下面要讲的这段故事，发生在鲁庄公的九年的冬天，也就是公元前685年。地点呢？故事的地点发生在齐国的郊外，人物呢，那就是齐桓公。说齐桓公不在城里边待着，跑到城外干什么？哎，他在等人。等谁呢？等鲍叔，也就是鲍叔牙。那么鲍叔牙去干什么？鲍叔牙去鲁国。去鲁国干什么？要人。要谁？要管仲。鲁国的君主啊，君臣们想来想去，得了，给他吧，反正这么个人吧，一个活人啊。说实在的，鲁庄公是真没有看透管仲到底是个什么人啊。可是管仲一开始也纳闷啊，这齐国人来人，来人就意味着回去以后就玩完了啊，回去以后那还不就是死路一条啊，啊，射了人家一家伙，这不得杀头？可是他又纳闷，说既然要回去杀头，派一个小人物来就行啊，只要把我捆着回去啊，弄回去，来一队战士啊，来一个小的军事官员就可以了，怎么鲍叔还来了啊？他纳闷。而且啊，以后马上他就看出了里边的奥妙了啊。这鲍叔一开始是捆着管仲回国，但是一旦脱离了鲁国的视线，马上松绑。虽然鲍叔没有明说为什么要给自己松绑，这个管仲已经猜出来八九分了。然后管仲这一行队伍押送着啊，回齐国，一到齐国境内，这事儿就更多了啊。一会儿给管仲洗澡啊，得干净啊。这个从鲁国走到山东也好几天，走着走也得小半个月大概。然后又是涂香，往身上涂啊，各种香料，花椒大料的啊，各种香料啊。为什么？你要见君主了，你见君主，你这身上有味儿，怎么受得了啊？啊，你汗味儿啊，来点蒜味儿啊，嘎吱窝味儿啊，这不行。所以管仲这个时候明白了，明白什么？齐国的君主要用我了。这次回来啊，这次回来不是死啊，而是生啊。那么管仲这个时候啊翻身了。那么等着他的齐桓公啊，虽然说有鲍叔那么多的好话，说了一大车好话，但是心里也难免嘀咕啊，嘀咕什么？这管仲到底怎么回事啊？箭反正射得还行啊，一下打到我肚子上了啊，也能打仗，到底是不是个治国人才啊？这个事情我们不能单听一个人讲啊。所以在等这个管仲的时候，齐桓公就在心里盘算，我们怎么考一考啊，提一些问题，称一称管仲的分量。
所以他就想了一些问题。这管仲在车上坐着也在激动，这个新君主上了台了，到底是个什么人。齐桓公和管仲没有见面的时候，一方面齐桓公心里有疑虑，另一方面管仲也有担心，两个人实际上各想心事，都在掂量对方的分量。那么当载着管仲的车马进入齐国的境内，齐桓公和管仲终于见面的时候，一场君臣愈合创造历史的故事会从哪里展开呢？所以在这个郊外等着的时候啊，这个齐桓公就把一些问题就准备好了，准备啊就是问一问，这问行家一伸手便知有没有啊，简单的问题，或说提一个相当分量的问题，就能把对方底马考清楚。两个人都是抱着这种心思见了面，当然见面很客气了啊，这个拱手作揖啊，迎进城里。于是啊，一场君臣愈合来创造历史的这样一个故事也就开始了。不过话说回来，这个开始，这个创造历史的过程是在君臣碰撞中完成的。所以进了城，到宫廷里边，然后给齐桓公给管仲让个座啊，鲍叔他们落座，齐桓公就开始提问了。齐桓公的问题是什么呢？他说我们现在齐国情形很不好啊，襄公之乱你也知道啊，你也参与了啊，这个说得很明白了。那么襄公这个人在位多少年，喜欢建高台子啊，喜欢楼堂馆所，好奢华，喜欢打猎，喜欢女人，说在我们齐国啊，美女的地位了比贤人高，昌优的地位，昌优啊就是古代那些个什么侏儒啊，有残疾的人呐、啊，各式各样奇奇古怪的人，君主把他们招到宫廷里来啊，就是什么让他们扮演各种角色，说一些逗人的话啊，是这个君主的开胃丸啊，就这种人物啊，说这种人物昌优的这个地位比给国家打仗的那些将士们的地位要高，所以我们齐国搞得很乱。那么管仲先生就面对这样一个现实，你想怎么办呢？啊，这问题就问出来了。而且齐桓公心里满心想啊，这个问题啊不简单啊，我也费了好几天的时间琢磨这个问题啊，我看你能考多少分。好吧，管仲就回答了。管仲一张嘴让齐桓公吃惊。管仲说，齐国的事情要想治好，齐国要想有作为，君主必须先立志，要当霸主。哎，这个齐桓公啊好像兜头啊给了一棒子，一惊，哟，这是让我啊当霸王之君。然后齐桓公就问，你什么意思啊？怎么上来就是让我当霸主啊？不当霸主齐国的事没法办。这管仲上来以后就把弦儿啊一家伙提高到好几个八度上去了啊。这齐桓公一听，哇，好家伙，我考他，哈哈，他先给我反着给我设了个更难的题，让我当霸主啊，当有为的君王。这事儿不容易，而且齐桓公骨子里边没那么想，自己的目标不就是继承齐国的君主的位子，这个荣华富贵还不够吗？齐国也是个泱泱大国呀，当这样的一个国家的一个君主不就够了吗？所以他的第一反应是脑袋摇头，说不不不，不用了不用了，我们把齐国的事情做好了就可以了。这个时候管仲又重复了一遍，说君主如果没有霸王之志，齐国的事情没法办。这齐桓公脑袋还跟电风扇似的不断的摇啊，这个时候管仲呼的就站起来了。他说，君主留我一条命，我感谢你们，但是我这条命所以没有死掉，没有给我的主子公子纠寻节，我是想有作为啊，不然的话我就死掉了。
现在你让我做一个平平庸庸的事情，让我拿工资俸禄，我不能干，我不敢干。站起来呼地往外走。这管仲这一出啊，是出大家意外啊，当时在场的鲍叔其他人那嘴都张开了啊，张开了不是在吸空气啊，张着啊，说这管仲居然有这一出。还是这个齐桓公反应快，齐桓公说快快快留住，这个时候管仲已经走到门口了啊。这个片段呢，就是这一时刻呀，我们可以说历史上这是一个闪耀的时刻，人性闪耀。管仲这一击，注意，就把齐桓公这个生命当中被压抑了或者说被陷溺了很深的那种英雄气概给激出来了。当齐桓公说留住管先生的时候，汗都下来了，这个时候他的浊气，身上老贵族那种浊气啊，就排泄了不少，英雄气啊就主宰了他。所以这个时候齐桓公挺了挺身子说，那好那好，我们一起搞霸业啊。所以这次碰撞实际上是激活了一个人啊，谁呢？那就是齐桓公。所以后代的史学家评价这段历史的时候，人们不甚推重齐桓公，而推重管仲。为什么？就在于没有管仲就没有齐桓公，不是没这个人，是没有那个历史作为的那个历史人物。所以说这是啊，把这个齐桓公的英雄气概给激发出来啊。那么可是我们看历史，历史本身的复杂性往往比这个文学作品比小说还曲折啊。我们不要以为这一次英雄气概出来了以后啊，君臣就可以好好的合作了。齐桓公远远不是刘玄德，不是刘备啊，就是刘玄德对诸葛亮有的时候听有的时候不听。齐桓公年纪很轻，本身呢有英雄气概，被管仲这么一击啊，虎虎生风。注意，这是好事也可能是坏事，或者说是好事也是坏事。为什么呢？要想争霸他急躁，急于求成，而且他是一国之君，他跟管仲之间有差异。管仲在民间生活了很长时间，艰难困苦备尝之矣。另外他对当时的历史对现实有深刻的这种观察，作为一个有志向的人，对于如何治这个齐国这段时间，包括他辅佐公子纠以来，以及啊就是这种啊争斗的这种过程中，他实际上形成了什么，形成了他的深谋远虑的那种通盘打算。可是这个通盘打算如何让齐桓公接受他，把管仲的意志变成齐桓公的意志，把一个宰相或者说一个个人的这种谋划上升为一种国家的这种行为，把一种设想上升为一种霸业的现实，这期间要有很多的事情。那么我们现在看啊，就是看历史记载，管仲的这个改革包括诸多方面，其中核心就是什么？第一，要打造齐国的那种万众一心的精神。第二，也是更关键的，就是要什么？打造一个适合战争的国家体制。这些都是在管仲心目中通盘打算的。可是齐桓公，他另有想法。这个君臣的磨合还早着呢，既然现在齐桓公答应管仲行霸业了，他就要问那我们怎么办。好，君主问了，那我们要做第一步什么，就是八个大字，定民之居，成民之事。八个字说起来呢，就是什么，就是齐国这么多年，我们说一个国家啊，我们开门过日子吧，我们私人开门过日子，柴米油盐酱醋茶啊，作为一个国家必须要有几个构成部分，这就是他的民众要有各种职业的分工，其中就是士、农、工、商，这是最重要的。那么齐国的现实是什么呢？齐国的现实是士不像个士，农不像个农，工不像个工，商不像个商。主要的表现是什么？四民杂处，
这个士，什么是士？是按照讲是贵族的低级阶层，只干戈以为社稷的，他们专门负责为国家打仗，其他经济负担比较轻。农是什么？农是给国家种地的。工就是手工业者，主要是官营的啊。这还在春秋早期，私人的工商业还不甚发达。商人也是国家的商人啊。那么管仲看到的齐国的情形是四民杂处了，按照管仲的看法，杂处了不利于各自的专业发展，所以第一步要整顿这个情形，使四民不杂处，让士和士住在一起，让农和农住在一起，让工商和工商住在一起，这叫定民之居。那么定民之居之后，就要成民之事。成民之事，管仲说，只要他们把杂处的情形改善了、改变了，那么工人的啊，手工业者的儿子生下来就看着自己老父亲怎么做手艺，他叫我们按现在的话说叫门里出身，不用老师，他无师自通。这样的话呢，就有利于他们搞好自己的手工艺。商人的孩子也是如此。那么农士都有这个特点，这就是所谓成民之事，把民众啊按照区域啊把它重新固定下来，这是我们看管仲改革先行的一步，比较早的一步。按照管仲的想法，接着该实行第二步、第三步。可是我们刚才讲过，历史本身的曲折有的时候比这个长篇小说还曲折。这个齐桓公觉得我们现在开始四民杂处的问题我们实施了，这个齐桓公问管仲我们应该怎么办呢？他跟管仲心里的那个怎么办他不是一个问题啊，他的那个怎么办呢，很大程度上我们要争霸，那好吧，争霸我们先打谁啊，跟男孩子说我们先揍谁啊。管仲说我们要实施什么艰苦细致踏实的啊，这种强国啊，为强国的事业打基础。可是齐桓公想的是先揍谁先打谁啊，所以齐桓公现在和大男孩子一样，他手里有权力。好，在历史上实际上这个差异我们看历史实际上就发生了，管仲拦不住齐桓公，齐桓公就想打仗，结果在齐桓公继位的第二个年头，就是在鲁庄公十年，就打了一个长硕之战，也就是著名的那个曹刿论战。这场战争历史上记载的很清楚，也很有趣，就是齐国的部队跑到老远的鲁国去，在人家边境上安营扎寨，结果摆好了阵势以后，他通通通敲了三鼓，结果还在那按兵不动，战士们你望我我望你，不知道怎么办。这个时候曹刿利用了心理战术，一鼓作气就把个什么齐国的部队冲了个稀里哗啦落花流水。这件事情啊，我们一般看呢，过去我们看这个战争啊，我们总是从这个曹刿怎么善于利用心理啊，组织冲锋啊，曹刿论战。另外呢，我们也看鲁庄公如何能够任用贤人使国家免于失败，我们总是从这个角度看问题。可是如果我们站在齐国的角度，我们就要问了，你齐国一个部队怎么三通鼓就把你打哗啦啦了，你这个部队什么意思，你怎么那么豆腐渣呀？注意，这就暴露了什么？暴露了齐桓公的急躁，他不了解他的国家，他的国家存在着很多根深蒂固的问题，没有解决之前就轻于用武，这种事情会把所有的毛病就暴露出来。所以战场上本来齐国是个强国，也是个大国，结果在这场战争中有点像老话说的败军不禁扫帚扫啊，败了的军队啊，人家说啊，就像拿这个簸箕啊搓垃圾一样啊。所以这场战争啊，这是齐国问题的一个暴露。可是齐桓公是不是接受了教训？没有，打了一仗败了更不服气，没隔多少时间又联合一个宋国接着打鲁国。这次啊，鲁国聪明，我不打齐国啊，我是吃柿子专挑软的捏，打宋国。结果把个宋国打跑了，齐国一看灰溜溜的收兵了。这就开始管仲的第二步，
就干什么，就是三七香五七弊。这个三七香五七弊是什么？三七香五七弊就是忌军令于内政。西周我们知道实行的是封建制，西周建国以后人很少，要想统治天下怎么办，他采取了一种很高明的政策，就是化整为零，让他的那些有能耐的亲戚们率领着一部分人到全国各地，当然那个时候的全国各地啊，南边长江流域，北边燕山，东到大海，西到陕甘啊，那就是所谓的全国这种范围，去什么？去让这些人带着自己的人群、族人呐、亲戚，还有一些手下人去建立军事据点。我们知道要建立军事据点，比如在山东，在鲁国这个地方，我们考古发现一直是发达的文化区域，文化发展，人口就多，所以有很多的本地人。那么鲁国人来了怎么办？鲁国人来了以后要找一个核心，找一个关键地区，利于防守的地区建立一个国。我们中国这个国字啊很有意思，今天我们也能看出来什么叫国，外边有个城墙，里边有人拿着干戈，所以它是个战争体制。它的城市我们实际上不用城市这个词来称这个国，国就是国，像个城市，有个围墙，但是它是个军事性很强烈的，而且这种国出现都是迅速出现的，就是建立军事据点。那么国中人主体部分大部分人都是那个封建受封建者那个被封建了的人带着他的基本人群住在国里边，然后他以国统野，外边的人叫野，野中人大部分都是土著居民，也可以说被征服者。所谓三七乡五七弊是什么？三七乡五七弊就是把乡，也就是把他直属的这些人群划成三部分，齐桓公亲自领导五个乡啊，然后另外两个大夫也是大的贵族之家各领导五乡，这就叫三七乡啊。五七弊呀，原理一样，就把野外的这些人把它分成五属啊，也是把它分成片，用各个大夫去领导去统治，叫五属大夫。另外一个就是每家出一兵，这样的话一乡就可以组织出一个2000人的部队。我们知道齐桓公统领了五乡，所以齐桓公手下就有10000人的部队。那么三七乡两个大夫两个贵族分别还领导着什么？领导着另外五个乡啊，所以他们也有10000人的部队啊，2个10000人加起来，这是齐国的部队30000人，人不多，30000人，让我们最精锐的这些子弟们参加战争。打仗啊，按照古代的这个规矩啊，只有贵族才能参战，为什么？荣誉感，贵族自爱。实际上管仲是沿着这种思路打造齐国的军事精神啊，这个历史上啊能够这样打造出自己的军事精神，或者打出自己的军事精神的国家都强，反过来说就弱。我们如果是谈开去，比如说北宋的这部队就不行，他就没有，首先没有打出自己的军事精神了。另外北宋的部队里有个坏习气，刺青。本来啊，我们看水浒传，九纹龙刺龙，这是北宋的习气。可这个习气的追究它的原因是什么？唐朝安史之乱以后，国家没有部队，从城市里边招了这么一帮流氓无产者啊，就是现在有些地方还把这一批人称之为青皮子。为什么叫青皮子？刺青，是这么一个坏习气。结果后来北宋居然把这个当成国家制度，只要当兵就刺青，这就出现了什么？好人不当兵，好铁不碾钉。你当兵刺个青皮子，这一辈子耻辱就在这儿了。一看你是个兵，
这个痞子啊，败坏国家的军事精神。而北宋我们说起来太需要国家的军事精神了，国家还没建，辽国在那蹲着等着他啊，而且辽国仿的是唐朝体制。这个说起来，我们说回到管仲打造一种健全的军事精神啊，深谋远虑的管仲啊，不单是个宰相，是个军事家，而且是一个什么，一个军事关于国家精神的一个打造者啊。所以这个时候当然要叫好了，齐桓公不是个傻瓜呀啊，他有自己的习气啊，有自己的这种坏毛病，但是这个人并不笨。到了这个齐桓公执政的四五年以后啊，说头一年还打一个曹刿论战，打了个乱七八糟。到了四五年以后，灭一些小国，屈服了宋国，屈服了鲁国，很快。那么管仲象棋的啊，他的政治智慧的第一个方面呢，就是《史记》所说的“其为政也，善因祸而为福，转败而为功，贵轻重，慎权”。就说他管仲执政，他善于把不利因素转化为有利因素，善于把灾难性的事件转化为对齐国有利的啊福利的事件。另外，他善于权衡，知道哪头轻哪头重。这里边呢，也有些啊，有一些事实，有些事件。实际上，在这个管仲的诸多变法实施这些措施实施中，齐桓公总是一个很着急的人啊，刚刚实行一个政策马上就问这一下可以称霸了吧啊，那个政策实施下去以后说这个也可以称霸了吧，有了这个可以了吧，就像孩子做饭的时候等不得那米饭焖熟老掀锅啊。所以这是很有趣的一个现象，管仲的稳练和齐桓公的急切形成了一个对比。这里边实际上就有一个深谋远虑的政治家，或者说一个成熟的政治家在驯服一个什么，一个政治上的动物，生匹马。马没有经过训练呢，不知道迂我，不知道左右拐弯，得慢慢的驯化它。这里边实际上就涉及到有这么几件事情，比如说一件事情，这是发生在齐鲁之间，也是史记记载的。齐桓公跟这个鲁庄公会盟，结果在会盟的时候，就是那个曹刿，不过他在史记里写作曹沫，上前以后拿着匕首把齐桓公给抓住了，抓住了以后就要啊拿匕首啊就要刺杀齐桓公。齐桓公说你为什么，你干什么？曹沫说我干什么，我不干什么，你们现在说你们齐国一直你们作为一个大国欺负我们什么，欺负我们鲁国，你们的国境线都压到我们的城墙了，我们的城墙倒了就压到你们国境里边去了，言外之意就是你们侵略我们土地太多了，我现在指着你啊，拿刀比划着你，你说要干什么？齐桓公当时好看不吃眼前亏，说好好好，我答应你还你土地。这个时候曹刿把匕首一扔回到自己的位子上去，这齐桓公吃了这种亏怎么想都不对劲啊，所以当时就非常恼怒，就违背这种准备违背这种誓言。管仲说呀，我们现在要称霸，应该联合鲁国，干脆还一部分土地。这又是本来齐桓公被劫持，这是个祸，哎，管仲一转化就变成了利，变成了福。管仲的政治智慧，我觉得第二个方面更具有启示的意义，那就是管仲深通，作为一个政治家。深通什么？宰相肚里能撑船，这个道理。这个道理是什么？包容。这也是一个传说，记载在《管子》里。讲啊，说齐桓公也老了，管仲也老了啊。管仲身体不好，大概不久了。于是齐桓公就问管仲说：“你没了，谁接你的班做这个宰相啊？”管仲正在想，齐桓公就说：“鲍叔可不可以啊？”他没忘了鲍叔啊，这点上齐桓公挺可爱的啊。那么，
我们知道当年齐桓公想任用鲍叔，鲍叔拒绝，结果这次啊，管仲的回答也让他吃惊，他说鲍叔不行。哎，这齐桓公当时就纳闷了，怎么不行啊？人家鲍叔当年可是全心全意推荐你，让你先干，你现在老了，你不行了，你是不是也应该让鲍叔干干呢？另外鲍叔，你不是也说过吗，知生我者父母，知我者鲍叔，你不说过这样的话吗？怎么你现在不让他当呢？结果管仲回答，他说鲍叔啊，好人不适于做宰相，为什么？是非太分明。是非太分明，这有点奇怪吧？啊，是非分明不是个很好的人吗？注意，道德是道德，政治是政治，执政，你作为一个官员，国家的啊，国家执政的一把手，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你要跟诸多的人打交道。人呢，十个手指头伸出来不齐，人的品质它就不一样，有好人，也有所谓坏人。当然坏人好办，绝对的坏人我们法办他，枪毙他。还有一种人，大部分是中间的灰色状态，你说他好吧他不好，你说他赖他也没到了犯奸作科进监狱啊，蹲巴黎子，没到这个份上。就是我们中国人称这种人，那不叫坏人，叫赖人啊。当然你要再歹毒点说烂人也行，政治场合中这个烂人太多了，跟他们怎么办？你跟他们是非太分明，我不喜欢。不喜欢行啊，你要作为一个小百姓，作为百姓我不喜欢，一辈子不跟你来往没问题。你作为一个政治家不来往行吗？不打交道行吗？啊，这个时候你是非分明，好，我不待见你，你个赖人，我就开始歧视你，开始针对你。那好吧，你把这个时候你就把赖人就把他轰走了。实际上赖人呢，特点是什么？干好事不行，干坏事绰绰有余啊。过去老话讲，贼是小人治过君子啊。贼啊，你看是小人呢，智慧比君子强。为什么？哎，你家，我到你家来，我锁着门，我想进你家屋子，我要是个君子，一看你家锁着门，我不进了。我要是小人，我咣当一下给你砸开，你个锁能锁住谁啊？所以锁是锁君子的吗？所以这个时候赖人如果让他们把他们推开，把他们推成敌人，这好，朝政一定要分成两半子。你一个执政层面如果分成两半子，分成党争，你还做什么事？第三个方面，管仲这个人赏罚分明啊。说管仲在执政过程当中，在推行变法过程当中，夺了一个叫博士的人便宜啊，便宜就是乘啊一个亿300个。两种解释，有人说夺了300个小村子，便宜这个地方300个亿没有了；有人说是连成一片的300个亿啊，亿呀、啊、就是村落，就是土地和人民。导致什么？导致这个博士一辈子吃粗粮，啊、这贵族吃粗粮啊，吃不到肉，和肉食者比啊，他是老吃粗粮，当然也没高明起来。不过这个人有，到了死不骂管仲。这个后来人评价这个事情啊，说管仲九合诸侯一匡天下容易，罚了一个人不让人骂自己，这个比那个九合诸侯一匡天下难。难在哪儿？难在人格。我惩罚你不是我在惩罚你，是法律在惩罚你，这个说了好说，做不好做，这样把个国家安顿了，你在做，诸侯在看，哎，说齐国做事就是有板有眼有根底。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齐国的威望就上升，又上升了一层。另外一个新的突然的历史事变发生了，真正考验齐国到底是不是一个合格的霸主啊，到底能不能起到维系这个诸侯的这种啊这种作用，这种考验出现了。那就是什么？北狄啊，像潮水一样，由今天的啊山西河北北部这一带像华北平原潮水一样的冲击。而且这场战争啊，就是这种混乱是一个中国文化的危急存亡之际。顾炎武说过，有亡国有亡天下。什么叫亡国？政权没了叫亡国，文化没了
叫王天下。北狄人一些生荒的这些蛮夷人进入到中原以后，开始攻陷啊，攻城略地啊，这是中国文化的或者说中原文化华夏文化的危急存亡之秋。这个事情管不管？而且在这个事情当中，齐国又是如何表现的啊？我们下一回啊再讲。谢谢大家。当齐国强盛的势头如日中天的时候，一支北狄的游牧部落入侵中原，抢掠烧杀，他们来去如风，战斗力极强，这对齐桓公的霸业是一个巨大的考验。那么齐国敢不敢管？有没有能力管？北京师范大学李山教授为您讲述春秋五霸之存行就位。